大家介绍这个生成字幕，然后再翻译字幕并朗读。简单理解就是中文视频转英文视频，把你念的中文的声音变成念英文。我介绍的这个是免费方案，我毕竟以所有的 AI 工具解决方案都是免费的工具。需要的话可以在我笔记里搜索即可。首先，第一步是上传你的字幕，然后选择谷歌翻译，然后再翻译，把你的中文字幕翻译成英文字幕，再把它保存下来。这样子它就有这个时间轴，然后你只要把你视频的声音关掉就可以了，因为你等下要用这个字幕去生成。这边选择所有字幕，然后选择这个朗读，然后开始朗读，最后再选一个随便什么声音就可以了，它就可以朗读出英文。这个是简单介绍，等下我会详细的操作一遍。视频转英文视频总共分成2步，第一步是生成字幕，再翻译字幕。这个我们开头一般我们用剪映，最好是用国际版，国际版它没有 VIP 都能用。把这个视频导进去，然后我们要把它的字幕，比如说我播放一下，大家听一下。介绍这个生成字幕，然后再翻译字幕。比如这个有中文声音的字幕，把它的字幕给导出来。识别字幕，然后这个语言改成中文，开始识别。现在这样子，这个字幕都是中文的。然后我们把这个导出去，就这样导出去，它自己会把字幕都带上。接着我们需要通过这个 Submate Medi， 不知道，反正这个网站可以把字幕转换成英文。这个我会分享在我笔记里，或者是视频的简介里，大家可以搜索即可。我笔记里东西很多，大家只要搜索就行了，不用找，我自己也找不到。搜索相关字就可以了。看一下，快导完了。这边只要导进去，其实很简单，就是一个字幕翻译，只是带有时间轴，像这样子翻译完了。大家介绍这个生成字幕，然后再翻译字幕并朗读。比如这里边现在是中文，其实这个视频不要，我只要这个文字而已。接着用这个网站打开这个字幕，打开完，你看这些字幕，你现在可以在这边修改，比如这个字念错或者什么的，大家可以自己在这修改。修改好之后，然后点这边有个谷歌翻译，第4个谷歌翻译点进去。然后大家可以再检查一下 ，OK 的话，选择你要的语言，它有很多种，不一定是英文，你翻译任何语言都行。然后点 OK， 这样子就变成了英文，对不对？然后就可以把它保存出来，在这点这个保存，保存下来格式这个默认的就正确，把
保存下来。现在保存下来了，然后你再接着跑到你这边，把这个原本的字幕就去掉了，不要了，把你的字幕给放进去就可以了。比如你的字幕，本地字幕，把你刚才下载的翻译成英文的字幕导进去，要把这个时间轴拖到开始的位置，再去点添加，点一下，它就会以这个时间轴生成这个字幕。现在你读的还是中文，你要把这个声音给它关掉，因为你不用这个声音了，所以把这个声音关掉。接着把这个字幕，英文的字幕颜色你自己随便调，把英文的字幕点这个满读，选一个，反正随便选吧，你喜欢哪个声音都可以，然后点满读，它就会生成语音。这样子播放出来，现在就是英文了。Let me introduce this to everyone. Generate subtitles, then translate the subtitles and read them to the. 然后导出就可以了。好了，这期就到这。